做傻事啊？傻事？我是在救猫。救猫？哦，我去拿个垫子，以防万一。好，那你在底下接应吧。这竹竿应该够长了。放点吃的，让它自己接网刀。咪咪，乐伯，我这里有吃的。危险！你别乱动。原来你不是被困，真是差点被你吓死了。看来不需要垫子了。你是不是下不来了？我想办法救你啊！乖宝贝儿，我这有吃的啊！哎，咪咪，哎。